宜兰高雄女子篮球队参加今年全国高中女子篮球一级的比赛，以真好的团队默契以及真高的志气，来克服了新冠甲条件无好但是来得到了第三名的成绩。宜兰高雄女子篮球队参加今年全国高中女子篮球乙组比赛，得到第三名，比去年的第六名进步真多，予球员拢相当的欢喜。这是第三名。很爽，很久没打到前面了，就是去年在第六名，然后今年打到第三名，有达到目标。教练指出，进入前四名的球队实力拢差不多，而且球员的身材明显比别人较矮，不过球员会当以真好的团队默契甲斗志来赢得第三名，实在是不简单。我们跟寿山在比赛的时候，因为那一场就是有线上转播，然后还有现场的 DJ， 所以整个气氛是非常嗨。那小朋友其实也没有看过这样子的大场面，所以他们在一开赛的时候，他们就很紧张，投出去的球就像气球一样，投了就飞走，投了就飞走。那篮下不管怎么投都不会进，所以我们到了第三节结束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落后是达十分以上。那到后来就是鼓励小朋友，其实不要去管输赢。就算输的球，最后可能都会是赢的。所以到最后三十秒钟的时候，我们追到只剩下四分。那小朋友就是用这种不放弃的精神，在最后三十秒钟连赶五分，最后我们就是以一分险胜，然后拿下这场关键的比赛。因为我们一直落后啊，然后一直到我们有人发球，然后觉得我是三年级，我要跳出来，然后我就跳了，然后球没想什么，我就想说要进攻，然后我就进，就这样一直连进，然后我们逆转一分，就这样。就是当下就觉得前面没发挥好，可是最后能帮助球队，我很开心。以上的球员大多数拢是来自复兴国中，虽然在比赛当中得到第三名，顺利取得进入甲组的资格，不过教练讲，因为球员的来源不足，不得不放弃，明年会继续参加乙组的比赛。宜兰新闻记者罗福兴采访报道。